捡走哦，没办法哟。这狗命啊！馒头吃什么？老爹夹肉。夹肉，这么好。吃点馒头，你竟然起得来？什么叫我竟然起得来？昨天很早就睡了。这是恒春的快乐小镇。哇，好多人起床哦！包五房各两家。唔知你今日遐遐讲啊？我过。啊，你等下恁两个西瓜上飞来咯，当机倒头。六点要出发啦。哎，生日快乐！帅哥有不会两个帅哥小杯，人家是庙里。哇，吃这么好！哇！你看，这超一个蛋而已。我是当棍的，没有橄榄油。超一个蛋而已，真好。哎，自己来，真的不要客气。感谢，感谢吧。走路都难，你这样子真的不要客气。套电流，套在行李桶了。嗯，一到早餐店，来，元气早餐啊！快乐早小镇早餐店。